芒哥，完了，外面团购电池已经干到99了，怎么办？不要慌，我们又不靠电池为生，电池这种没有门槛的业务我们不做。你看我一个团购都没上，我不一样活得好好的吗？做维修还是要搞点有技术的，深耕技术这一块领域，知道吧？你看看我们的内置 TP， 这种技术是很难被人淘汰的。还有压排、点胶机哦，激光的、做外屏的，几乎都是全套产业链。你可能觉得刚刚那些都是很基础的维修工具，来，你看看这个20个 W 进口紫外剥皮机，修线屏专用的。这个7个 W 的红外雷射机也是修线屏的。然后再来我们的修屏幕的最后一套方案，终极方案就是压驱动 IC 的机器。这个机器都修不好的话，那这个屏幕就没救了。所以说，我们觉得做维修的话，还是我们要专注深耕一个技术领域。你说要上团购，我不能上吗？上团购我随便花点钱我就可以了。但是经过我的观察来看的话，你有钱去上团购，还不如请个运营回来，帮你做好个人 IP。这样的转化率的话，相对于那些头部流量带给你的，其实我觉得会大很多。因为头部账号带给你的流量，它是分散的，它又不是专门供给你一家，它是全国有很多家，所以说到你手的流量，其实我感觉还不如你自己去做个人 IP 带来的流量好。以上是我的个人浅见。